大马九个月大女婴沮丧巨楼，筹款飞到伦敦求医。马来西亚的医疗是全港是全球排名第一。大马九个月大女婴沮丧巨楼，筹款飞到伦敦求医。呢一间医院是全马来西亚最平而设施好的医院，点解？因为是一个慈善嘅非牟利嘅医院嚟嘅，所有嘅盈利咧就嚟运作翻喺个社医院个社区入边。大马九个月大女婴沮丧巨楼，筹款飞到伦敦求医。